我的新玩具。嘿，小猪，你在干嘛？快看，小象，我的新玩具！我最喜欢玩新玩具了。这玩意儿怎么玩呀？我也不知道。会不会是个游戏沙包？我可是个丢沙包的高手哦。那你丢一下吧。嗯，好啊。看我的。哇，好棒呀，你扔得好高啊。你真棒，小象。嘿嘿，小意思了。嗯，你看，它掉下来了。我弄坏了你的玩具。你弄坏了我的玩具。我的新玩具，你气死我了。对不起，小猪，我的心都要碎了，我很生气，我很伤心。对不起嘛。哼，对不起。嗯，非常非常对不起。我不管，我的新玩具摔坏了，都怪你。哼哼哼哼，很酷的玩具。你们有一个拼装恐龙蛋耶，真好玩。好好玩吧。你想玩我的新玩具吗？不想。你难道不想玩我的新玩具？哼，我才不想玩你的新玩具呢。我想和你一起玩。好朋友在一起玩什么都开心。小猪，你是个恐龙蛋。你才是蛋呢，我不是蛋。